辣椒油韭菜花。Thank you.
本来今天想买点肉来卤着吃呢，昨天晚上失眠了。老李看了前期的抖音，看了一晚上没睡着。李海龙麻酱，李海龙辣椒酱，它里面也有麻酱，嗯，特别香。而且这个辣，它是辣椒油的香味，它没有说别的那股味，香精味啥的没有。配料表特别干净哈，零添加。嗯，几百个视频全部看过了一遍。我说让他睡觉哈，不瞌睡，他说睡不着。好香，这个辣椒油哈，你们可以拍那个香辣的，吃不了太辣，拍香辣的，味道巨好。吃完饭煎鱼，做鱼。镜头的老好吃了。